其實我 Facebook 開 post 只想你 like， 但過了10世仍無人禁制。Facebook 我好孤獨，得2-3個 like 直頭係浪費。其實你不應該睇少呢個 like。個掣其實係鼓勵，請睇我 YouTube 上給你編作的無聊大合唱，請你欣賞。我昨天又上 Facebook 去 update 我最近感覺，上 YouTube 望下笑片。想跟你 share 下樂趣，但已經50分鐘，淨係見到我老豆老母 like 我，到聽朝為怕冇面，轉眼直頭撳 delete。我喜歡分享身邊的一切，但願跟你細佬妹共同愉快，每次都只得真嘅一個。習慣，其實我 Facebook 開 post 只想你 like， 但過了10世仍無人禁制。Facebook 我好孤獨，得2-3個 like 直頭係浪費。其實你不應該睇少呢個 like， 為我撳個掣其實係獎勵，請睇我 YouTube 上給你編作的無聊大合唱，請你欣賞。有個女仔昨夜3點上 Facebook 爬門講咗一句，我記得佢個 update， 寶貝請你別要再掛念我。2分鐘60個 like 係冇咩，大家請你個掣。我最想去了解呢個 post 係咪咁鬼有趣？我喜歡分享身邊的一切，但願跟你細佬妹共同愉快，每次都只得單機一個我，你回應我係完全習慣。其實我 Facebook 開 post 只想你 like， 但過了10世仍無人禁制。Facebook 我好孤獨，得2-3個 like 直頭係浪費。其實你不應該睇少呢個 like， 為我撳個掣其實係鼓勵，請睇我 YouTube 上給你編作的無聊大合唱，請你欣賞。請給我鼓掌。